这边是不是也在偏？这个肩膀低一点，这个肩膀高一点。这边是凹进去，这边是鼓出来的。哦。这边低一些，这边高一些。对。对，这边都弯得很厉害了。是的。它没有疼痛感的。没有。那它将来会继续往这样侧的方面去长吗？有可能，就是在它的那个我们叫骨骼发育完全成熟之前，它还有加重的可能。年仅只有13岁的小女孩突然咳嗽不断，在医院检查的过程中发现她身上有一个大问题，而小女孩的母亲也为自己女儿的遭遇感到十分的痛心。这名小女孩的名字叫方圆，她的身高有162公分，年纪轻轻的方圆身材纤细，可是她背部的腰椎部位却异于常人，向一侧倾斜。方圆的身体正发生着一些非常古怪的变化。之后方圆还需要再进一步的进行全面的身体检查。在检查的过程中，医生发现方圆的左肩低于1.3米，而右肩却高于1.3米，而在方圆躯干右侧的腰部明显的扁平，而左边则相对突出，两边并不对称。方圆的这一身体变化就是左倾左侧倾斜。在医院精确的刻度测量数据跟前，医生能够清楚地发现方圆背部的线条并不均匀，而且方圆的腰椎位置还有着明显的侧倾，方圆的整个背部右侧明显高于左侧，这也导致了方圆身体出现了极不协调的畸形状况。可是方圆的母亲陈梅却告诉记者，自己的孩子从来没有因为身体的畸形出现过疼痛感。那么既然如此，为什么方圆的身体会发生这样的情况呢？随后脊柱科的医生立刻给方圆做了 X 光片检查，方圆脊柱的弯曲通过医生精确的测量计算，方圆现在的脊柱已经向左弯曲了50度。那么在方圆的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居然能让他的身体产生这样的变化？常人的脊柱从后面看的话，正常情况会是一条直线状态，而且躯干两侧对称。可是根据 X 光片的检查，方圆胸10到11段还有腰椎下半段的弯曲，这些状况俗称脊柱侧弯，这是一种脊柱的3维畸形，其中包含有冠状位、矢状位还有肘位的序列异常。这样的情况可能会随着小人之后的成长发育，让整个脊柱侧弯变得愈发严重。根据医生的表示，在方圆发育期最好的时候，也是加重脊柱侧弯最快的时候。对于方圆的这种情况，从健康方面来说，一定是需要做手术进行治疗。可是究竟能不能给方圆做手术，这必须要结合患者本身的态度和家人以及家庭的经济状况来做出选择。轻度脊柱侧弯并不会让人感到不适，而在外观方面也不会发现身体有着明显的畸形变化，而严重的脊柱侧弯则会影响到孩子的生长发育，会导致身体出现严重的畸形，甚至更严重的情况会影响患者的心肺功能，还会牵连到脊髓。严重的脊柱侧弯患者需要立刻进行手术治疗。脊柱侧弯是危害孩子的一种常见疾病，在孩子发生这种病状后，也需要父母尽快让孩子接受治疗。方圆的母亲陈梅今年有着49岁的年龄，当她知道自己女儿的病情后，也让这位母亲瞬间湿润了眼眶。陈梅万万没有想到，平时活泼开朗的女儿身体却产生了畸形。此时的陈梅心里五味杂陈，一直沉默着。那么她到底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年纪还小的方圆依旧是一副天真懵懂的样子，关于自己的病情他并没有过多的在意。而在身旁的母亲深知女儿的这一病情不容乐观，她此刻心如刀割般的难受。根据陈梅的解释，在来院之前，自己的丈夫方达就突然接到了一条陌生短信，之后方达就找各种理由推脱，不愿来医院看望自己的女儿。看到丈夫这样的奇怪行为，陈梅立刻意识到家里很可能出事。只不过身为丈夫的方达为了稳住自己妻子的情绪，才一直没有告诉她真相。陈梅有一儿一女，陈梅的儿子在小学毕业后，陈梅和方达生育了自己的女儿方圆。方圆比哥哥整整小了13岁，如今的哥哥有着26岁的年龄。在2个月之前，方圆的哥哥也跟自己的女友领了结婚证，成功的迈入了婚姻殿堂。可是现在妹妹突然身患疾病要做手术，那么她又该做何选择呢？还有在陈梅的家里究竟发生了什么状况呢？陈梅跟自己的丈夫2人在40岁的时候才生下了自己的女儿。自从方圆出生之后，陈梅就一直为了照顾孩子，在家里做起了全职妈妈。陈梅夫妻2人非常在意关于子女的教育问题，
身为母亲的陈梅从小就要求自己的女儿要讲普通话，而且还让女儿去学英语和特长。而方圆面对母亲对自己的精心培养，他也十分争气，在学校里的成绩一直都是品学兼优。这一次方圆也主动跟母亲提出了想要做这一次的手术的想法，可是面对女儿的想法，陈梅的脸上却显得十分尴尬。那么在陈梅的家里究竟发生了什么意外呢？与此同时，医生也再次找到了陈梅。医生表示，发生特发性脊柱侧弯有很多的原因，而尽快做手术治疗是能够矫正方圆脊柱最好的解决办法。只有通过手术治疗的方式，才能够停止方圆身体发生的畸形变化。随后，陈梅也联系到了自己的丈夫方达。那么在陈梅的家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随后，记者在陈梅的带领下来到了自己丈夫的老家。根据之前脊柱科的医生表示，青少年发生脊柱侧弯的这种疾病概率为3%，而所以这种疾病发病率较高，全是因为基因，还有长期的坐姿平衡系统功能以及神经内分泌系统等很多因素导致的。而在发生这种疾病的时候，往往前期并没有任何的疼痛和不适感，所以当发现这种病症后，孩子的脊柱可能已经彻底的严重弯曲。现在的方圆才只有13岁，孩子还正处于生长发育期，所以方圆的脊柱弯曲程度也会随着病情的恶化而愈发严重。这种恶化一直会持续到方圆的身体发育停止后，所以目前方圆的这种脊柱弯曲需要手术及时的进行矫正。方圆的父亲方达在接到妻子的电话后，也急忙从外面赶回来自己的家里。那么身为父亲的方达面对女儿的这一次手术，他会做出什么样的表态呢？而在方圆的父亲赶往医院之前，他又接到了一个怎样的短信呢？在方达刚进门见到妻子后，他也拿出了自己之前隐瞒自己妻子的那一条短信。原来方达收到的并不是一条普通的短信，而是很多条银行的催款信息。方达欠银行贷款已经逾期了半年多的时间。那么在方达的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方达在当时开了一家工厂，而厂里的生意蒸蒸日上。方达看见自己的事业变得越来越好，于是方达就向银行贷款了200万，想进一步扩大自己的事业。而方达的这一做法也确实让自己的事业有了更好的发展趋势。方达一家人的生活也出现了好转，家中的生活条件也变得越来越优越。可是让方达没想到的是，在1年之前，自己的厂区却面临征收的问题。因为厂子出现了问题之后，方达为了偿还银行的贷款，他同时办了7张信用卡用来周转资金。根据方达的解释，因为自己的妻子在这几年时间里一直在家照顾孩子，一直当着全职太太，所以厂子出现状况后，他并没有将这一件事情告诉给自己的妻子，而是选择了一个人默默承受了这些压力。直到在去年9月份的时候，方达的岳父岳母的双病危住进了医院。方达实在是拿不出任何的资金来替自己的岳父岳母治病，方达这才向妻子坦白了这一切。因为方圆父亲的生意失败，家里的生活条件也迅速下降，方圆的卧室十分的狭小，这也很有可能是导致方圆发生脊柱侧弯的其中一个原因。不过方达却向记者解释道，他跟自己的妻子平时也非常注意孩子的坐姿问题，女儿已经出现了这种病情，也让方达夫妇2人万万没有想到，夫妻2人根本接受不了女儿患上这种疾病的事实。那么事已至此，方达夫妇2人到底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方达跟自己的妻子结婚已经有30多年的时间，夫妻2人都是性格比较内向的人。虽然平时方达不善言辞，不过他却非常在意自己妻子的感受。在看到自己的妻子为这些事情整日愁眉苦脸的时候，看到曾经幸福美满的家变了样子，这个坚强的中年汉子也湿润了眼眶。方达因为在这几年里一直忙着自己的事业，从而也忽略了自己的女儿。现在自己的女儿突然被发现患上了脊柱侧弯，这也让方达感到非常的自责。如果在当初的时候自己能够发现女儿的异常，可能事情的发展应该不会沦落到如今的地步。方达面对这一次家庭的突变，还有这笔治疗女儿高昂的手术费，身为父亲的他到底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方达并没有向记者说出自己的想法。在这么多年以来，方达一直选择自己一个人扛起整个家庭的压力。现如今已经有50岁的他，
面对着突如其来的变故，事业的失利，女儿的病情，这些压力给了方达沉重的一击。那么方达到底该怎么办呢？此时的妻子跟女儿正在医院，那么方圆的这一场手术能够顺利的进行下去吗？而今天正是方达女儿手术的日子，记者也在医院见到了方圆和他的母亲。在昨天的时候，方达也赶到了长沙，来到了医院。夫妻二人决定要给女儿做这一次的手术。陈梅清楚地知道目前自己丈夫面临的这些压力，于是她也没有问起丈夫现在掏出的这笔医疗费从何而来。只是陈梅在见到自己的丈夫之后，眼眶就红了起来。生活虽然艰苦，但是身为丈夫的方达一直在为母女二人付诸前行。方达为了可以给自己的女儿做这一场手术，他四处找亲朋好友借钱，手术的费用之后方达也会拼尽全力来偿还。在8点左右，医生就将方圆送到了手术室。在看到女儿被送往手术室后，陈梅和方达夫妻二人也哭得泣不成声。夫妻二人非常希望女儿这一次能够手术成功。那么事情的走向到底会是怎样的呢？这一场治疗脊柱弯曲的手术，医生首先需要通过手术在患者的脊柱上打钉固定，之后再用仪器来监控矫正患者的脊柱侧弯。在动这场手术之前，骨科的医生告诉记者，根据方圆现在的这些病情，他们也制定了一系列的方案。先是在方圆的身上做好记号，再把记号的位置上打上钉子。方圆被送到了手术室后，医生们也陆续进场。这一场治疗脊柱侧弯的手术也正式开始。医生在给方圆打针、量血压、心电图、麻药的时候，他们都非常的谨慎，充分的体现出了一个身为医生的职业素养。主治医生小心翼翼地进行着每一个手术的步骤。关于这场手术的风险，医生也都乐然于心。这一场治疗脊柱侧弯的手，需要在方圆的背部把30公分的脊柱暴露出来，而且还需要在脊背之前预设好的位置打上钉子固定。在这一间手术室里，骨科教授非常小心地进行这一场手术，想要在每一个细节方面都力求完美。医生们多年的从医经验也让他们的配合无比默契。目前方圆的手术正在顺利的进行中，而医生们在方圆的脊柱上加钉固定的时候，这需要面临非常大的风险。这可是一个不能出现任何失误的精密工作，因为人的脊柱会牵连到非常多的神经，而在脊柱周边的血管也非常丰富，神经也特别的脆弱不堪。这也需要医生的每一个步骤都要小心翼翼地进行着，不能出现任何的闪失。这一场手术就算出现一个很小的失误，那么都可能会对方圆造成一些不可逆的损伤。在手术室中的每一个医生都在尽职尽责的全力以赴，为方圆做着一场脊柱侧弯的手术。每一个医生都十分认真，甚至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方圆的这一场手术初步估计需要6个小时，而在手术室外面待着的陈梅跟方达夫妻二人一步都不敢离开手术室，生怕自己的女儿出现什么意外。而在女儿动手术的时候，夫妻二人就连厕所也不敢上。陈梅的母亲面对女儿的这一悲惨遭遇，她垂心泣血。可尽管陈梅母亲非常的难过，但她面对女儿的这一场手术，自己也并没有任何的办法能够帮到女儿。现在陈梅母亲唯一能做的就是待在女儿手术室外面，替自己的女儿祈祷平安。在女儿动手术的期间，陈梅夫妻二人一直在焦急地等待着，而且与此同时，方圆的手术也正在顺利地进行着。医生将方圆的脊柱用螺钉固定后，还需要用一个很长的金属物质作为绞刑棒，而固定螺钉的尾部其中有一个凹槽，正是放着根绞刑棒的地方。通过这根绞刑棒把方圆的脊柱来旋转，将方圆弯曲的脊柱给矫正过来。而绞刑棒的长度跟之前固定方圆背部脊柱的7个螺钉的长度是一致的。医生也可以利用模拟棒来模拟方圆脊柱侧弯的长度。在模拟好之后，医生会按照这个模拟的长度将棒子调整到合适的位置，随后就会将绞刑棒放到方圆的体内。通过将绞刑棒放入方圆身体的过程中，利用绞刑棒将方圆的脊柱侧弯给旋转矫正过来，同时也把方圆的平移给矫正过来。方圆的这一场手术就是通过绞刑棒将他的脊柱侧弯给恢复正常。根据医生之前的手术演示模拟方圆的这一情况，因为他最后的一个腰椎，也就是俗称腰四，方圆的腰四跟腰五之间椎间盘左右成角相对较大，
在当医生给方圆矫正脊柱侧弯的同时，他们还会保留方圆脊柱的一定弯曲，不会将方圆的脊柱给矫正的完全变直。比如之前方圆弯曲的脊柱为50度，那么医生们就会通过这一场手术，将方圆的脊柱弯曲直达到10到20度之间，甚至也可以15度到25度。医生在给方圆做这一场脊柱矫正手术的同时，他们必须要严格精确地按照之前模拟治疗的方案来进行这一场手术，不能有任何的失误出现，哪怕失之毫厘，这样的后果也会造成难以想象的麻烦。随着时间的流逝，手术室内的气氛非常紧张，而在手术的外面，方达和陈梅夫妻二人也一直守候在此。那么方圆的这场矫正脊柱侧弯的手术能否顺利的完成吗？医生在将方圆的背部用螺钉给固定后，也拿出了一根绞刑器。医生需要通过仪器的精准测量来旋转方圆弯曲的脊柱，从而做到矫正方圆脊柱弯曲的目的。将方圆身上打入了脊柱螺钉，通过仪器来进行矫正。在治疗方圆的手术室中，有着很多骨科的专家教授和相关的专业人员，每个人都非常的努力，想要将方圆的脊柱弯曲给成功的矫正。在这一场手术的几个小时里，医生们的精神高度警惕，每个人都十分的紧张，想要将方圆的这场手术给顺利的完成。医生们必须要严遵守稳，不能出现丝毫的失误，将方圆脊柱弯曲给矫正的这一场手术，这可是一场硬仗。那么手术室中的医生们能否成功的战胜这名无形的敌人呢？在6个小时之后，方圆的脊柱矫正手术也终于在医生的努力下顺利的完成。方圆没有任何生命危险。那么方圆的手术效果会是怎样的呢？他的脊椎侧弯有没有被成功的矫正呢？之后骨科医生给记者看到，方圆的手臂跟躯干之间的空隙，左边的部位是能够插入2根成年人的手指，而右边则是1根手指的空隙。可以说现在方圆的躯干左右基本相对称。这是手术完成后方圆身体发生的第一个改变。而第二个改变的就是方圆的2个肩头。手术之前，方圆的肩部位置在1.3米的线上，而另一个肩头却在1.3米以下。而从现在看来，方圆经过这一场手术后，他的2个肩膀虽然没有完全的对称，但基本也呈现一个相对称的趋势。之前方圆的左右肩有着2公分多的差距，现在方圆的2肩变成了1公分的差距。方圆的2个肩膀都处在1.4米的下方，虽然其中的一个肩膀能相对较低一点，但是跟术前的方圆相比，他的身体状况发生了明显的改变。当手术完后的方圆再一次能够跟自己的母亲见面时，他不同以往，这次方圆终于能够挺直自己的腰板了，而方圆的身体状况也恢复了正常。方圆病情的好转也寓意着陈梅的家庭现在正向着好的方向发展。虽然方圆的脊柱矫正手术非常的成功，但是在之后的几个月内，方圆需要通过支架继续矫正他的脊柱弯曲。在知道自己女儿的手术成功后，方圆的父亲也放心回到了老家继续他的工作，一家人的生活终于走上了正轨。夫妻2人之后还要面对更多的经济压力，但是相信夫妻2人一定能够互相扶持度过难关的。方圆虽然很不幸地患上了脊柱侧弯这种疾病，但是上天很公平地给了方圆一对好父母。方圆的父亲在当他的事业出现问题后，他没有选择告诉自己的妻子和女儿，不想让妻子担心，只是一个人默默地承受起这一切。方达这样的男人正是每个女人心里期待的好丈夫。而陈梅身为妻子，虽然她没有自己的事业，可是她为整个家庭的付出也不亚于孩子的父亲。为了能够让孩子有更好的生活条件，她不惜舍弃了自己的事业。为了照顾孩子，她在家中当起了一个全职太太，为了这个家庭尽心尽力。本来陈梅的这个家庭会幸福美满的这样过下去，可是人生不如意十有八九，明天和意外人们永远不知道究竟是哪一个先到来。虽然厄运降临到了陈梅一家人的身上，但是这家人并没有被击倒。面对疾病的折磨，方圆顽强地抵抗着，而夫妻2人更是为了治疗孩子的病情，不惜舍弃了自己的脸面，四处求人筹钱。孩子是父母的心头肉，孩子有时父母就会是第一个站出来替自己遮风挡雨的人。而方圆虽然很不幸地患上了脊柱侧弯，但是在父母的帮助下，方圆也没有辜负父母对他的期望，成功地恢复了过来。相信陈梅一家人在经历了这一场变故后，
他们会变得更为团结，之后的日子也会过得越来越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下期视频不见不散。